每天早上一个烤鹅蛋，这是咱家的烤鹅蛋。咱家烤鹅蛋清爽入味儿。好，我就卖2块多钱一个鹅蛋，价格暴跌，烤鹅蛋价格大跳水。大家听说了吗？一夜之间降得这么邪乎，整得我不知道咋卖好了，真的是白菜价、豆腐钱，让您吃烤鹅蛋了。要不是我婆婆已经收到货了，我还真不敢相信25.6块就能到手，整整一箱10个烤鹅蛋。这算明白了，一个才2块多钱，就这个价格一出，后台抢。咱家这个烤鹅蛋都是选用农家散养的大鹅蛋，先卤后烤，又大又入味，蛋白 Q 弹，蛋黄细腻又起沙，真的老好吃了。它这么一个啊，就相当于鸡蛋的蛋白质啦，全部都是先卤后烤的，所以就特别入味，而且鹅蛋营养价值就特别高。吃起来啊，蛋清 Q 弹脆嫩，里面的蛋黄沙沙的，一点也不腥，就特别香。关键鹅蛋的热量还很低，买一餐一个，好吃还能补充蛋白质啊。吃起来滑滑嫩嫩的，比卤的茶叶蛋还要好吃，不咸不腥，而且也不噎人，营养非常丰富。像家里有老人、小孩、孕妈妈的都可以多吃，特别是管理期吃腻了水煮蛋的姐妹，一定要安排尝一尝。姐妹们有口福啦！一夜之间鹅蛋价格暴跌，烤鹅蛋价格大跳水，大家听说了吗？一夜之间降得这么邪乎，整得我不知道咋卖好了，真的是白菜价豆腐钱，让您吃烤鹅蛋了。不是我婆婆已经收到货了，我还真不敢相信25.6块就能到手，整整一箱10个烤鹅蛋，这算明白了，一个才2块多钱，就这个价格一出，后台咱家这个烤鹅蛋都是选用农家散养的大鹅蛋，先卤后烤，又大又入味，蛋白 Q 弹，蛋黄细腻又起沙，真的老好吃了。鹅蛋营养非常丰富，尤其是家里有老人、小孩、孕妈妈的一定要囤起来了。主要是现在价格太划算了，真的是谁赶上谁合适。福利数量有限，拍完就下架了，姐妹们赶紧拼手速去拍吧。每天早上一个烤鹅蛋，这是咱家的烤鹅蛋。咱家烤鹅蛋清爽入味儿。好，我就卖2块多钱一个鹅蛋，价格暴跌，烤鹅蛋价格大跳水。大家听说了吗？一夜之间降得这么邪乎，整得我不知道咋卖好了，真的是白菜价、豆腐钱，让您吃烤鹅蛋了。要不是我婆婆已经收到货了，我还真不敢相信25.6块就能到手，整整一箱10个烤鹅蛋。这算明白了，一个才2块多钱，就这个价格一出，后台抢的。咱家这个烤鹅蛋都是选用农家散养的大鹅蛋，先卤后烤，又大又入味，蛋白 Q 弹，蛋黄细腻又起沙，真的老好吃了。它这么一个啊，就相当于鸡蛋的蛋白质啦，全部都是先卤后烤的，所以就特别入味，而且鹅蛋营养价值就特别。每天早上一个烤鹅蛋，这是咱家的烤鹅蛋。2块多钱一个烤鹅蛋，家人们赶紧放下手里的活儿，可来大好事了！你们一直跟我要的烤鹅蛋，今天终于让你们等来了，关键价格也给你们打下来了，之前都是卖到6块钱一个的，一夜之间降到了2块多钱一个，25.6块包邮，一箱有10个，就这个价格，你出去溜达个10圈8圈也找不着第二家了。它都是选用农家散养的大鹅蛋，先卤后烤贼入味，吃着喷香不腻，蛋白 Q 弹，蛋黄细腻，那小味别提有多香了。咱们都知道鹅蛋营养价值高，给孩子当早餐，给老人补充营养，或者晚上馋了饿了当个夜宵都特别合适。这烤鸡蛋、烤鸭蛋都吃过了，但是这个农家散养的烤鹅蛋您还真就不一定吃过。下方小黄车趁着活动还在的话，别犹豫，赶紧拍上一单。俺们东北这个烤鹅蛋你们吃过没？嘎嘎香啊！它是先卤后烤出来的，吃着还有股熏烤味呢，就像咱小时候在灶坑里边烤那鹅蛋那个味儿似的，可香了。这烤鹅蛋吃一个是真香啊！就连里面这个蛋黄卤的都老入味了，用的都是东北散养的笨鹅蛋，都是挑大个的鹅蛋熏烤的，尤其这蛋清吃着梗梗啾啾的，妥妥的高蛋白低脂肪啊！管理期嘴馋的时候，就这一个大鹅蛋就能吃饱了，好吃解馋还没负担呢。爱吃这口的真可以尝尝。俺们东北这个烤鹅蛋你们吃过没？嘎嘎香啊！它是先卤后烤出来的，吃着还有股熏烤味呢，就像咱小时候在灶坑里边烤那鹅蛋那个味儿似的，可香了。这烤鹅蛋吃一个是真香啊！就连里面这个蛋黄卤的都老入味了，用的都是东北散养的笨鹅蛋，都是挑大个的鹅蛋熏烤的，尤其这蛋清吃着梗梗啾啾的，妥妥的高蛋白低脂肪啊！管理期嘴馋的时候，就这一个大鹅蛋就能吃饱了，好吃解馋还没负担呢。爱吃这口的真可以尝尝。